为了好好吃三分啊？对啊。我操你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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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操你妈！你全家逼死你！你跟我喊你妈了个逼呀！我操你妈！我跟你们五个一起来的，你跟我说你妈了个逼呀！我操你妈！我操你妈！你妈了个逼的！我操你妈！我只能狠狠操你妈！我操你妈！我操你妈！操你妈！那个周二磊，我操你妈！你有多远滚多远！我操你妈！你咋说你妈了个逼呢？我操你妈的！我操你妈！我操你妈！我操你妈！还骂是不是？还骂？还骂是不是？我操你妈！还骂？我姓王瑞，我操你妈！你给我记住了，我不打你，我操你！你操我妈，那我就操你妈！我操你妈！穿着你奶，给你奶来个连环挂！你妈了个逼的！我操！你让你那个脾气嘴干净点！操你妈的！跟他说话了！我好像在闲聊，听见没？哎，真他妈是冤家路窄呀！操你妈！你天天真是这个，你能不能来哈尔滨？你现在能不能来？你别废话，这不，我操你妈！我记住你妈了个逼！你等过完年了，听见没？你等过完年的，记住！操你妈！你连楼都不敢见！你操你妈！我操你妈！你听你来哈尔滨了吗？你来哈尔滨了吗？我操你妈的！你天天抓住操你妈！我操你妈！谁都能抓住我，你怎么抓不着的？你搁那说你妈了个逼的，你跟我搁那？我操你妈！你滚点！我操你妈！